今天的单词是哈，音标是这个，汉字是这两个。哈，它首先就是表示开心的聲音，跟普通話是一樣的。天下第一奇毒，幾時輪到你哋一日冚包散？應該係我哋唐家嘅含笑半步釘至啱。然後它用作名詞就指一種水產的節肢動物，對應漢字是這個。等我嚟叫，就食呢個魚蝦蟹海鮮餐好冇？一掌打出，方圓百里之內，無論人畜蝦蟹虱乸都要化為飛灰嘅。它也可以用作動詞，就跟普通話的欺負的意思是一樣的，用的漢字是這個。盤絲洞，你蝦我唔識字啊？水簾洞啊！我頭，我係個女人仔嚟啫，你要蝦我就蝦啦。咁你即係似人多蝦人少啫，好有決心啦係嘛？